接着呢，再来为大家补充一下相关的背景。根据公开的资料显示，发生爆炸的天津瑞海国际物流有限公司成立于2011年，是以经营危险化学品集装箱拆装运输仓储业务为主，年货运的吞吐量达到100万吨。而该公司呢，所占用地超过了4万平方米，由综合楼、2个危险品仓库、1个中转仓库，还有堆场、消防泵房、室外箱店等组成。由于目前火势仍然没有被完全扑灭，现场的核心区域无法进入，因此具体是哪一个区域发生了火灾尚不知情。而在爆炸发生之后，该企业的负责人已经被控制。